北市政府为了提倡友善狗狗的环境，在信义区广场设立了一座狗狗活动区，提供饲主带毛小孩来散步。狗狗活动区每日都会派专人维护内部的清洁以及巡查设施，并且定期补充免费的狗便袋，为毛小孩打造多元舒适的空间。然而新设立的狗狗活动区虽然已经通过试用期，我们走访却发现实际使用的人数并不多，也期盼台北市民能多加利用，提供更多实用的建议，让友善宠物的设施更加完备。公民记者刘乔文台北报道。